这个女孩在悬崖上采燕窝时，无意间看到旁边的棺材竟破了个洞，洞里居然摆放着一块价值连城的古玉。悬崖上的父亲见女儿没了动静，便立马出声提醒：“幺儿，有些东西拿不得，莫起了歪心思。”晓得。女孩嘴上答应好好的，可转头就将古玉带走了。只是当她深夜划船回家时，刚拿出古玉仔细端详，怪事便发生了。只见平静的湖面上突然就出现了一条迎亲船，还没等她搞清楚状况，一转头，身后竟又出现了一条送葬船。很快，女孩就被两条船夹在了中间。诡异的是，船上的人个个面目狰狞，跳着怪异的舞蹈不说，还不停地喷着火，似乎是在举行着某种仪式。紧接着，两个鬼童突然出现。伴随着诡异的笑声消失，船上的活人竟在一瞬间全都变成了纸人。更奇怪的是，此时的女孩不知何时穿上了一身红嫁衣，躺在了棺材当中。棺材缓缓沉入湖底。俗话说，见官发财，大吉大利。祝大家新的一年旗开得胜，马到成功，心想事成，好运连连。好在最后女孩并没有死，而是被打鱼的村民救了上来。可诡异的是，1个月后女孩居然怀孕了，没多久更是生下了一对龙凤胎。村民都说这辆孩子是鬼胎，会给村子带来灾祸，于是就把这对孩子给活活钉死了。而那块玉佩几经流转，最后竟落到了大金牙的手中。这块玉佩就是鬼片。说完这话的大金牙就用舌头尝了尝咸淡，而就是这一举动即将要了他的命。当晚大金牙乘车回家时，原本满是乘客的公交竟变得空无一人。尽管他大声询问师傅到哪儿了，可司机却没有半点回应。也就在他起身准备前去查看时，身后竟坐了个人，而他一低头，瞬间就吓坏了。等胡八一赶到时，此刻的大金牙早已是奄奄一息。医生给出的结论是某种苔藓中毒，只有找到更多的苔藓样本才能对症下药。闻言，胡八一立马想到昨天大金牙舔古玉的那一幕。可当众人将古玉拿出来时，才发现上面的苔藓早就被舔得一干二净。看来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前往巫峡山，不然大金牙恐怕性命难保。可当众人找到卖古玉给大金牙的老板时，却发现他早就被人吊死在了家中。而下一秒，